我去跟小伙伴吃一家秘鲁菜，我之前从来没吃过秘鲁菜，所以这次也是一个比较新奇的体验。应该就是这家，就是这家秘鲁菜。尝尝看，有超级大的一张菜单。饮料的话，我想尝尝秘鲁这边特色的这个披萨，然后我们应该会点这个经典的鱼生和这个牛肉，这个应该会点。这个 chicha 喝起来反正挺开胃的，紫色来自于紫玉米。我们的菜上了，这个是我们点的炸的海鲜之类的东西，然后这个是它的鱼生，还有一个烤牛肉配薯条和饭，然后我们的菜就齐了。是这个鱼生，我好好奇这个什么味儿的，点它这个汁儿嘛。这个是有点那种酸柠檬的感觉，但是它跟日本的那种鱼生和那个就是南方的那种都不一样。这个有7分，我觉得这个应该是7分，还行。试一下这个炸的各种，这个应该是小鱼吧。秘鲁菜可以啊，我觉得。对，是中国人会喜欢吃的。我只能说上天自有旨意，我能跟泡泡成为朋友不是没有原因的。我们俩就这个鱼生里边的玉米就讨论了2分钟，甚至把服务员叫过来问问这个玉米怎么这么大颗。太大颗了。这个完全就是玉米变大了的那个玉米粒儿，真的一模一样。它吃上去也是一样，就是长得也是，它会不会就是啊？什么？会不会就是那种变异的玉米？那问问吧，太好奇了。Excuse me. What is this? Is it This corn? is corn. Corn. Big Corn. one? Very Little big. one. Peruvian. How big Yeah. is it? So the corn size is bigger than the normal one, Yeah. but the whole is similar. Oh, this is 很好奇啊，真的是太大了。We're so curious about that. It's just too big. It's something like the 3 times Yes. than the normal one. Yeah, no, this is the normal corn, but this is not. no. This is You sure? yeah. Corn. Okay. Thank you. 挺大的，真的是。真的就是玉米，但是巨大粒儿的玉米。你也没有在东北，可能东北的也有。没有，我国内的没有这么大的，就是正常玉米啊。就刚解决完这个玉米问题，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又开始聊蟑螂了，救命啊！谁吃饭的时候会讨论蟑螂啊？真服了。你们那边有蟑螂吗？但是没有南方那么大，你蟑螂小小的。太好了，我在网上看见过南方的蟑螂，真的很大。长得不敢小。这里好像没有蟑螂。这里好像没有，是那种大的蟑螂，大的吗？但是在路上见到，马路上，不是家里，这让我心里好受很多。在家溜就完了。打死它，但是那种蟑螂有可能会飞，它会飞？会飞的蟑螂。对啊，真的，我不是骗你，真的是会飞的。我知道你没有在骗我，所以我才觉得很吓人。怎么会飞？蟑螂怎么可能会飞啊？特别是其实大小。它有眼睛吗？有吧？但是看你打它就会要飞吗？像那个，好像是怀孕的那种才会飞。不是它飞了，它什么情况下会飞啊？吓到啊！如果你就是你看到它你尖叫就跑了，可能它也害怕，它就飞了，挺恐怖的。澳门好多。我挺害怕虫子的。对啊，好恶心啊！你别看我人高马大的，不行，虫子有点害怕。但我要是敢吃虫子，老鼠我就可以，老鼠我不行，我都可以，但是兔子我可以。可以啊。你们那不是吃兔头吗？我们不吃，四川秘鲁菜还是挺好吃的，但是我们聊天的话题真的是太跑偏了，就没有顾得上点评这个食物。后来这个澳门血统压制不住了，就买彩票去了，我俩。